的这个总部都设在内湖附近，对不对？那我还不如搬到内湖，我们要来拍也比较快一点。咱们这不是来了吗？梦为努力浇了水，爱在背后往前推。吉吉草，吉天楼，居家防疫啊，就是这么惬意。我谁？我是他老头哎。为了孙安佐的监狱风云，2018年孙鹏跟迪英收掉近3000万元，赴美国宾州联邦监狱营救儿子。辞去三立节目国光帮帮忙主持棒，孙鹏的拜观音技能自爱没点满，北投价值8600万元的透天豪宅则是售出变现。这搬到内湖的孙鹏白了两鬓，还是没比看丢丢的口罩优秀哦。我谁？黑娜身为类隔离居家防疫斗士，肯定啊都以头上这位鸟巢为荣，谁还管谁都嘞。孙鹏16号下午先是在家门口查看瓦斯度数表，既然都出来了，就顺便到庭院撒花浇水吧。孙鹏万绿丛中一点白，开始啊替花花草草灌溉。那我没有水啊，别拿一杯给我。这左边照顾到了，右边也不能偏心啊。至于安佐呢，就是偏。好险，差点被你看到我的阿姆斯特朗旋风炮。那你也知道吗？不是我自己在夸的，我儿子真的长得很帅，而且身材又好，所以我儿子真的红的有道理。比起安卓，小编更喜欢 iOS 了，左喷喷右洒洒，对一草一木雨露均沾的同时，孙鹏不时仰天长望，呈现思考人生点 JPG。10分钟过去了，最后呢再给他损几类，孙鹏呢才从庭院撤退，进入室内再把口罩脱下，电视配饮料的不大日常，就跟你各位如出一辙。 But 记着哥哥守候多时，就是没看到老婆迪英 and 安卓的身影。我自己也觉得就保持一点良好的距离就好。报告孙鹏老爸，你的儿子在忙着上片啦。就在三级警戒号角吹响前，孙安佐赶大事去了。我们等一下挑战去吃那个大王麻辣面。你想要把它这个把它吃完嘛？那你有什么话？吃完把它干掉，把它干掉。那天不是普通吃完，我们现在把它干了。对，大声一点，把它干掉。对，它不是一碗面，它是对手。今天不是他挂，就是我挂。小心点，可以啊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安佐，你还行吗？你还行吗？你还行吗 ？Oh my god！ 娱乐动新闻，就去拜他观音，你知道吗？报道。